我叫敖西，是东海金龙一族尊贵的小公主。为封印逆天魔龙，东海金龙全族献祭，只留下我一颗龙蛋。是我的姑母将我带回西海，孵化出壳。只可惜我神魂有缺，天生痴傻。姑母临终前将我托付给表哥熬夜，让他许我婚约，盼他护我一生。阿离，你看这颗夜明珠多漂亮，表哥一定很喜欢。哎，阿叶，你真的要娶敖西那个傻子？娶个傻子当太子妃，你也不怕被四海耻笑？谁说我要娶敖西？哎，当年你母后临终遗命，你亲口允下的婚约，难不成你想赖账啊？你都说了，一个傻子怎配当我的太子妃？便是我愿意，父皇也不会应允。这些年西海将敖西抚育成人，也算对得起母后临终遗言。至于太子妃的位置，敖西就不要妄想了。可你若是不娶敖西，如何能名正言顺地继承东海权柄啊？敖西虽是金龙一族的遗孤，可他天生痴傻，灵力低微，如何能统御东海水族？而我母后出自东海，我的身上有一半的金龙血脉，由我继承东海，就天经地义。不想要希儿了，表哥不想要希儿吗？可是所有人都说希儿是表哥的未婚妻，以后要一辈子在一起。希儿乖，便是不做我的妻子，表哥也会照顾你一辈子。太子殿下这是要背信弃义吗？三姐谁人不知，西海龙后将公主殿下托孤于你，整个东海都是公主的嫁妆。这些年太子殿下统御东西二海，好不风光。你以我家公主未婚夫婿的身份受处东海，若是不做东海归婿，就该把东海还给我家公主。阿离，你没事吧？公主别怕，你是我东海之主，若谁想欺你负你，我们东海水族绝不答应。小小鲤鱼精也敢在本殿面前放肆，让本殿把东海还给你家公主？以他痴傻的模样，能接得住东海权柄，做东海水族的王吗？哼，这鲤鱼精倒是有几分骨气，模样生的也不错，就是脾气倔了些。我那儿还缺个侍妾，要不阿叶，你把她给我带回去调教几日？你想要拿去便是。谁也不许碰阿离，走开！希儿乖，敖田素来怜香惜玉，阿离跟了他也算一个好归宿。我不要！希儿，我说的话你也不听了吧？我说让你把阿离给敖田，听到没有？就不，阿离是我的。敖西，别让我生气。我若是生气，希儿可是要被关进暗窟的。希儿不要被关进暗窟。只要希儿听话，我怎么忍心关？把阿离给敖田好不好？你若是缺人服侍，表哥再给你挑几个机灵懂事的鲤鱼精。小鲤鱼精，跟本殿走啊！你家公主护不住你。放开我！谁也不许带走阿离！敖西，你可真是越来越不听话了。表哥，别管我！你只要乖乖交出阿离，我就不管你，好不好？不好！敖西啊，你怎么就学不乖呢？那条小鲤鱼精是为你而死，因为你不听话，它才会死。希儿听话，希儿会很听话的。表哥，求求你，救救阿离吧！你若听话，那就别哭。我最讨厌你哭了。我不哭，我不哭。表哥，你看，我没哭。哎呀，阿叶，你看把你小表妹吓的。驯龙和训狗是一个道理。看，他现在是不是很乖啊？佳人气类方成珠，我则听闻东海金龙一族的血脉不纯，想不到竟然混杂了卑贱的鲛人血脉。要不怎么逆天魔龙之乱，偏偏只有东海金龙灭族？都说金龙一族舍生取义，德有苍生。我看分明是他们血统不纯，学艺不精，才有灭族之祸。白白让我们西南北三海成了他们的人情。若非如此，
本殿当年又岂会应允和敖西的婚约？哼，这倒是，这些年四海但凡有什么提升修为的宝贝，都先送到西海给敖西。可你看有什么用呢？他还不是废物一个。敖西天生痴傻，再多的灵丹妙药、奇珍异宝，用在他身上也是浪费。表哥，你说过的，只要我乖，就帮我救阿离。表哥怎么会骗你呢？只要你把他泡在暗库的寒池里7天，阿离就能复活。可你不是最怕去暗库吗？为了阿离，希儿不怕。那希儿赶紧去吧，迟了这条小鲤鱼精可就魂飞魄散了。谢谢表哥，阿离，你有救了。哎呀，阿叶，你怎么连傻子都骗？海底暗窟可是关押逆天魔龙的海眼，你让敖西去那地方就不怕出事？能出什么事？海眼都已经被封印了，海底暗窟不就是黑了点冷了点？敖西小时候不听话，我就把他往暗窟里面丢，多吓他几次，他就再也不敢和我哭闹。你瞧他现在多乖。敖叶，你可真是个禽兽啊！胡说八道！我对敖西分明是慈悲为怀，大恩大德。我这小表妹若是离了西海，都不知道要死多少。阿离，等你复活，我们一起回东海好不好？他们都说我是表哥的新娘子，以后他会照顾我一辈子。可我知道，他根本就不喜欢我，整个西海没有一个人喜欢我。阿离，我想回家，回我们自己的家。就算父王母后不在了，东海也一定有人等着我回去。你说呢？哪来的傻丫头？人死不能复生的道理都不懂。谁？我叫莫言，是寒池孕育的鲛人。你也是鲛人？你这野字用的很是玄妙啊，难不成你也是？我的母后是鲛人族的女皇，我身上有一半鲛人血脉。这么说，你我还算有些血脉渊源。看在同族的份上，我便好心提醒你，那条叫阿离的小鲤鱼精已经死透了，在寒池里泡着，不出7日就会尸骨无存，魂飞魄散。不会的，表哥明明说泡上7日，阿离就能复活。你都说你那个表哥不喜欢你了，他的话也能信？可是他为什么骗我呢？我都那么求他了，他为什么还要骗我？耍你好玩呗。阿离，我的阿离！寒池冰寒刺骨，似你这般没有修为的水族落入水中，会被活生生冻死。为了一只小鲤鱼精，你连命都不要了。喂，不会真死了吧？喂，敖西！那是我的伤悲，自由不再发现。身为龙王之女，却在寒池里被淹死，这要是传出去，把人给笑死了，算你的还是我的？哎，喂，快给我醒过来啊！登徒子，你还懂什么叫登徒子呢？阿离说了，除了我未来的夫君，其他人对我做这种事都叫登徒子。世极从权听说过没有？要不是我，你可就成了这天上地下第一条被淹死的龙。你不谢我救命之恩也就罢了，竟然还打我，将仇报成你这样的，也是让我大开眼界。谢谢你。罢了，和你一个小傻子置气，好没意思。对不起，我愚蠢的气息让你难受了。哪有人这么骂自己的？表哥就是这么说我的。你表哥他不是个东西，别听他胡说八道。怎么越哭越厉害了呢？哎，你别哭啊，我可不会哄你。阿离，我的阿离。哎呀，小姑奶奶，你别哭了行不行？我有办法救你的阿离。真的吗？把那条鱼给我，我保证还你一个活蹦乱跳的阿离。莫言，你真是条好鱼。
逆转生死总是要付出点代价。放心，死不了。你若是有提升修为的丹药，可以给你的小鲤鱼服用几颗，祝它早日化形。以前我生辰的时候，倒是收过不少提升修为的丹药，可姑父说我天生灵脉不全，灵丹妙药用在我身上也是浪费，所以都给表哥服用了。哎呀，你这个小傻子，四海水族可都是看在你全族献祭的份上，才这般照顾你这个遗孤，结果你被人白白占了便宜，自己没落得半点好处，也让我说你什么好？我本来就是傻子嘛。唉，这不是你的错，是你姑父和表哥太不是人。希儿，关了你1个月，想来你也知错。南海长公主敖月即将来访，还不速回龙宫？你这表哥还真他妈的不是个东西啊！要是东海金龙一族还在，他岂敢对你呼来喝去，还关你禁闭？区南海长公主也配你亲自迎接？可是父皇母后已经不在了，再也没人护着希儿了。唉，小可怜，以后有我罩着你。莫言，你真好。嗨，谁让咱们做鲛人的实诚呢？你的小鲤鱼留给我照顾，快先回龙宫。暗窟这地方不是你一条娇滴滴的小龙能久待的地方。那我先走了。去吧去吧。大胆海妖，竟敢阻拦长公主的车驾，不要命了吗？海将军，发生何事？启禀公主，一个不长眼的小海妖挡住去路，属下这就解决他。罢了，何必和一个小海妖计较？罚他给我坐马凳，扶我下车，小惩已届便是。公主心善，还不把他押过来？你们放开我，好疼！敬酒不吃吃罚酒，让他跪好了，引公主下车。人间只愿这一刻不爱谁。敖月，你怎么提前半日就到了？表哥，救我！希儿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他就是东海敖熙，不错，就他这卑躬屈膝的模样，也配做龙族？罢了，放开他。表哥，他们欺负我！还嫌不够丢人是不是？你好歹也是东海公主，众目睽睽之下坐马凳，是什么光彩的事情吗？好了，阿叶，你跟个傻子计较什么？还不滚回你的芳华殿！早知这般丢人现眼，就不该放你出来。不是，我受伤了呀。殿下今晚宴请南海长公主，看看人家，那才是公主该有的气派，哪像芳华殿里的小傻子。听说她今天众目睽睽之下被压着坐了马凳，真是把咱们西海的脸都丢尽了。殿下气的都没让她出席今晚的宴会呢。东海龙族都死绝了，谁还拿她当公主对待？也就是王上和殿下心善，这才留她在西海，给她一口饭吃。她倒好，仗着新王后的遗言，拉着咱们殿下不放。凭她一个傻子，也配高攀咱们殿下？怎么这么不小心，走路也摔着？谁？怎么才1-2个时辰不见，你就把自己搞得这般狼狈？莫言，你怎么来啦？我听说南海长公主敖月芳华绝代，仪态万千，所以想过来看看。你也是来看敖月的呀？哎呀，怎么一脸失落的表情，可怜兮兮的小模样，真招人疼。我表哥宴请敖月，想见他，你要去酒宴。小傻瓜，我说来见敖月，你还真信了？四海以东海为尊，争论起来，你是身份地位远在敖月之上，我是不放心你才跟着过来看看。是谁伤了你？我若说是敖月，你会信我吗？为何不信？可我表哥就不信。人走茶凉，物是人非罢了。只是可怜东海金龙一族，只留下你一个孤女饱受欺凌。说你父王他们泉下有知，也不知后不后悔，当初全族献祭。你这胳膊被撞骨折，这几日好好休养，别又给折了。莫言，你为什么对我这么好？一个人想对另一个人好，是不需要理由的。你要走了吗？不能留下来陪陪我？整个西海没有人愿意陪我说话，我一个人待在芳华殿好无聊。既然西海不欢迎你，为什么不回东海呢？我从破壳就生长在西海，不认得回家的路，东海也没人来接我。表哥说东海水族不希望我回去，除了西海，再也没有我能容身的地方。那你想回去吗？
想的，哪怕看一眼东海也好。我是东海的公主，东海才是我的家。如果阿离没有死，他原本是想带我回去的。走。去哪儿？不是想回家吗？我带你回东海。心一落，落入溪间，许的花被人断肠。殿下，不好了，敖熙公主她私逃了。她一个小傻子，能逃去哪里？她逃去了东海。你说什么？敖熙回归东海，对熬夜殿下来说可不是什么好事。就算你是他的未婚夫，东海水族也只认敖熙为主。来人，随本殿去东海，带回敖熙。这里就是东海吗？怎么不走了？表哥说过，东海水族并不希望我回来。听他放屁！只要你身上流淌着金龙一族的血液，你就是东海的无冕之王。敖熙，你要相信，万千东海水族一直在期盼你的归来。敖熙，你竟然敢跟野男人私奔！没文化真可怕，私自离家与人奔逃才叫私奔。敖熙可是正大光明的带我回家呢。你是哪里冒出来的蒜根葱，也敢抢本殿的人？你的人，你叫敖熙一声，他肯搭理你吗？俗话说得好，得不到的永远在骚动。从今往后，敖熙就是你的求不得攀不起。你不珍惜他，自有珍惜他的人。还是说，到嘴的鸭子飞了，有人恼羞成怒呢？放肆！哎，就放肆了，怎么地怎么地？你打我噻，你倒是打我噻！敖熙，还不滚过来！是不是这些日子我对你太好，竟敢忤逆我？我数到3，你若不过来，我就要生气了。气！你是河豚吗？一天到晚气不死你。1、2、3，我帮你数了。敖熙救不过去，你能怎么地？你找死！住手！东海水族恭迎公主殿下回归。我说的没错吧？你才不是没人要的小可怜。你表哥的话一个字都不能信。休要挑拨离间！希儿，赶紧和表哥回西海。这时候倒是一口一个表哥，生怕别人不知道你和敖熙的关系。当初在西海的时候，也知道是谁对敖熙动辄打骂，肆意欺辱。希儿，我才是你在这世上唯一的亲人。当初母后将你托付给我，让我照顾你一辈子，你忘了吗？别听那鬼扯！敖熙，回家的路近在眼前，你真的要为了一个狗男人放弃吗？希儿，只要你肯和表哥回归西海，表哥保证，往后余生一定对你好。气嘞！孩子死了知道哪了？上半辈子你都没照顾好，谁敢托付你往后余生？希儿，表哥有时候虽然对你苛刻了些，可你我一同长大，这几年的感情总不是假的。这条叫人来路不明、居心叵测，你可不要被他骗了。贼喊捉贼，也不知道是谁包藏祸心，明明不愿意娶敖熙，却以他未婚夫的名义霸占东海权柄这么久。三姐谁人不知？东海水族等待这么些年，就是为了等他们的公主回家。这些年你们把敖熙困在西海，究竟在打什么主意？真以为旁人不知道吗？满口胡言，恼羞成怒，你找死！来啊，战啊！够了，公主殿下，无论你做出怎样的选择，都请记住，你的身后是万千东海水族，只要有我们在，谁都不能凌驾于你的意志之上。魏丞相，我想回家。好，我们回家。老臣本以为西海因这两族联姻的情谊，会将公主殿下照看得很好，谁曾想这些年竟然让公主殿下受了这么多的委屈。贵丞相，西海龙太子殿下不必解释，我东海水族还没死绝呢。从今往后，东海事务便不劳殿下插手。既然殿下觉得我东海的公主配不上你与公主殿下的婚事就此作罢，从此男婚女嫁，各不相干。贵丞相，你老糊涂了！你竟然想把东海权柄交给一个傻子！若不是母后临终遗命，敖熙就算给本殿做妾都不配。你难道还会指望有谁真心求娶敖熙吗？离了本殿，他敖熙就等着孤独终老吧！哎呦，话可不能这么说。敖熙可是东海未来的女王，想吃这口软饭的人，怕是要从东海排到南天门。就比如区区不才在下我，敖熙若是肯嫁我呀，我当即入赘东海，绝无二话。他妈的还要不要脸？入赘这种话也说得出口？吃软饭不寒碜，我有什么说不出口的？你想吃还吃不上，瞎嫉妒什么呀？贵丞相，你可要擦亮龟睛看清楚，此子一看就包藏祸心。
公主殿下，你看咱们换这个夫婿好不好？好。欧西，你怎么敢对本殿始乱终弃？我家西西明明是迷途知返，明知道你是棵歪脖子树，他有多想不开才要在你身上吊死。好，欧西，记住你今天的选择，总有一天你会后悔的。莫言呢？殿下，莫言公子今早便离开了，只留下这封书信。敖西公主枕西月，依照约定，我将殿下平安送归东海，有东海水族庇护，殿下此生当顺遂无忧。愿公主觅得良人，余生安好，自此山高水长，有缘再见。莫言，敖西，你怎么？骗子！你不是说要娶我的吗？为什么要走？哎呀，那是故意气你表哥才那么说的。你先起来，我和你慢慢解释好不好？不好。哎呀，敖西听话，你既然拒绝与西海联姻，东海水族势必要给你挑选一个有本事的夫君，否则你守不住东海王座。不听！哎呀，要听！敖西，我只是一个无权无势的混血鲛人，嫁给我，你会沦为四海的笑柄。你即将执掌东海，不该因为我在你光明璀璨的未来留下不可磨灭的污点，你明白吗？不明白，你跟我说的这些道理我都不懂。我只知道莫言是世上对我最好的人，如果一定要选夫君，我只想选你。可是，还是说莫言和表哥一样，也嫌弃我是个傻子？哎呀，胡说八道！那你娶我吗？好家伙，在这里等着我呢。谁说你是小傻子了？我们西西明明聪慧的很。莫言，别走好不好？我不许说不好。那夜飞光洒剑，九州明月高悬，道道对镜日三千，恩与路还来相见。莫言，娶我好不好？只为这一眼，那是飞花一缘，谁共一厢执念？他说悲鸣300年，为替杯下酒容颜，曾是少年，也曾是少年。天不在上，今日我莫言自愿与敖西结为夫妻，神魂共享，千秋永岁，同生同死，誓不渝。天道誓言已成，从今往后，公主与驸马共掌东海。莫言，你开心吗？开心，我当然开心。东海金龙嫡系血脉共享的神魂印记，终于到手了。敖林，可笑你献祭金龙全族，封印本君，最后却毁在自己的女儿手里。敖林，要怪就怪你不够狠心，既然选择献祭全族，就不该留下敖西这点血脉。本君得以解放，全都拜他所赐。你是逆天魔龙洛言。莫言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敖西，你真可怜，到这时候都没弄明白怎么回事。本君不妨大发善心的告诉你，小傻子，你被骗了。从你第一次被熬夜关进西海暗窟，本君就感受到你身上金龙血脉的气息。从那时候起，本君便以猎魂禁术，在寒潭创造了莫言这具分身。我的小公主啊，成人的世界没有英雄救美的童话，以莫言的身份接近，让你爱上我，对一个饱受欺凌的孤女而言，是再简单不过的事情。你这个魔头，放开公主殿下！可是丞相还是一如既往的忠心呢，哪怕明知敖西是个神魂有缺的傻子，也要奉他为主。东海水族的忠心真是感天动地。既然如此，本君是敖西的夫君，东海水族何不臣服于我，追随本君，
再现东海往日荣光。我呸！东海水族只认金龙血脉，你算什么东西？100年前你斗不过我主敖林，100年后竟然要靠牺牲色相去与我家公主脱困，堂堂逆天魔龙也不过如此。激怒本君，对你可没有好处。莫言，不要伤害归丞相。公主殿下不必求他。西西若是不想让归丞相死，就要学会取悦本君。小笨蛋，知道怎么取悦人吗？我会的，求求你，求求你了。谁让你这么取悦人的？你是本君天道见证结下姻缘契的妻子，除了本君，你不必对任何人卑躬屈膝。可是以前表哥就是让我这样求他的呀。他是放屁！哎，本君教你如何取悦自己的夫君。无耻之徒，不许欺辱公主殿下！归丞相这话说，夫妻恩爱天经地义，本君不但要与君后恩爱，还要宠幸你，让他为本君开枝散叶，生儿育女。金龙与魔龙的血缘之死，可真是令人期待。看在君后的份上，本君不杀你。从今往后，本君便是东海王，顺我者昌，逆我者亡。不服本君者，死！西西，你躲什么呀？今夜可是你我洞房花烛之夜，你该欢喜才是。莫言，你变得好陌生，我害怕。怕什么？只要西西乖乖听话，本君会一直爱护你，就像你我初见时一般。大骗子！唉，小可怜，连骂人都不会，翻来覆去只会骂我是个骗子。离了本君，你该怎么活？西西，你我是夫妻，夫妻呢就该相亲相爱，不离不弃。以后本君所行之路，你只要跟从，总有一天，四海水族都会臣服在你我脚下。我不要四海臣服，我只要你把以前的莫言还给我。你怎么就听不明白呢？洛言是，莫言也是。与我初见就是一场局，利用你金龙血脉解除本君封印的局。宝熙，你是天地间最后一条金龙，既是本君的枷锁，也是本君的救赎。你的命运从出生起就与本君纠缠在一起。你会杀了我吗？当然不会，宝熙。只要你把最真挚的爱献给本君，本君给你一个机会，只要你还爱着本君，本君就不会伤害你。放我进去！我要见公主。君上有令，君后有喜，任何人不得打扰君后养胎。君后有喜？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归丞相，公主殿下，金龙全族献祭，就是为了封印逆天魔龙。你如今却赐福在魔龙身下，还怀上了他的孩子，你让金龙一族的英灵情何以堪？殿下，你可以吃，可以杀，可你不该丢了金龙一族的风骨啊！如今四海混战，生灵涂炭，都是老臣的错。老臣当初就不该把你从西海接回来。归丞相，连你也不要我了吗？东海水族绝不与邪魔为伍，逆天魔龙的孽种绝不能活。别杀他险些伤了你和孩子。莫言，你曾经说过东海水族期盼我的归来，可现在他们不要我了，就连对我最好的归丞相也不要我了。没关，你还有我，还有我们的孩子。那不一样，莫言，我求求你，放过归丞相吧。若是我不答应，那我就跟孩子一起死。宝熙，你竟敢威胁本君！对不起，莫言，我不想威胁你的，可是我不知道为什么，自打认识你，我就一直在做错事。我只是喜欢你，为
么也是错的呢？莫言，放了归丞相和东海不愿归顺你的水族吧。如果你不喜欢他们，就把他们赶出东海，再也别让他们回来。我保证，就这一次，以后我一定乖乖听话。好，本君答应，还不把刀放下？从今往后，敖西和东海水族一刀两断，滚吧，别等本君后悔。冤孽，冤孽呀！敖西，你就这么缺男人吗？西海未来的龙后你不当，偏要和逆天魔龙为伍。如今四海生灵涂炭，岂是拜你所赐？你有何脸面去见九泉之下的金龙族人？这话说的，但凡你们西海当年对敖西好些，又怎么会给本君可乘之机？东海乃四海之尊，本君替君后夺回四海至尊权柄，乃是天经地义。尔等非但不肯臣服，还敢对本君宣战，简直罪大恶极。今日本君便让你们西南北三海有来无回，给我杀！一群杂碎，离了东海金龙，一个能打的都没有。敖西，你就这么眼睁睁地看着莫言屠戮龙族吗？我答应过莫言，以后都会乖乖听话。西西真乖，你看，四海倾覆，万龙臣服，这就是本君为你打下的江山，喜欢吗？喜欢。西西，你说过会爱本君一辈子，这话算不算数？算数的。西西真乖。狗男女！莫言，为什么？西西，既然爱我，那就再成全本君一次吧。19天雷劫，莫言这个疯子，他想杀妻正道，杀子献祭，汇集四海龙珠，助他飞升成圣。莫言，你到底爱没爱过我？西西，本君再教你一回，眼泪只对爱你的人有用。9天雷劫过后，本君飞升成圣，与天比肩。从今往后，便是天道也奈何我不得。莫言，你怎么了？敖西的躯体正在吸纳皓月的魔法，不对，那本就是敖西的三魂七魄。夫君功亏一篑，替为妻作嫁，心中可还欢喜？为什么这场9天雷劫不是本君正道，而是你敖西渡天？这到底是为什么？这就要从100年前金龙一族覆灭的真相说起。100年前逆天魔龙之乱，四海龙王共同商议封印魔龙，可西南北三海龙王在封印的最后关头，竟然逆转阵法，将东海金龙全族困在阵眼之中，尽数绞杀。那是一场血淋淋的屠杀。嫂嫂，你怎么了？小姨，西南北三海将金龙全族困在阵眼里绞杀，东海金龙以后只剩下你和希儿了，希儿就托付给你了。嫂嫂，小姨，把龙蛋交给我。敖夺，你为什么要杀我哥，杀我全族？同样是上古祖龙后裔，凭什么要以东海金龙为尊？小姨，难道你不希望咱们的儿子以后统御四海，君临天下吗？就为了你的野心，你别杀我全族！敖夺，你这个畜生，我绝不会把我哥最后的血脉交给你！小姨，你是我的龙后，你该和我同心同德才是。我呸！从此刻起，我敖乙与你敖夺只有仇没有情。你们西南北三海都给我听好了，四海龙族乃天道所封，不可缺其一。金龙血脉若断，
四海再不会有龙族飞升成圣。不想让天道降罚，你们就骑到我怀里这个孩子，平平安安长大。我要让这孩子成为金龙一族最后的血脉。从今往后，你们谁都别想碰他。永远太远眺，又何必祈求？我的世界已不需要白昼，破裂的红豆。小姨，你这是做什么？我从未想过要杀你。你我好歹夫妻一场，别以为我不知道你盘算什么。灭了金龙一族，只留我一个，让我与你生下子子孙孙，让金龙的血脉永远留在西海。你做梦！熬夜继承了你西海青龙的血脉，我死之后，你只能抚养敖西，长大成人，让他成为西海龙后。好多这终究是我生命尽头。回忆是牢牢困住我的自由，我傻傻居然幻想还有以后。龙族生而有灵，从我在龙蛋里就开始谋划如何报仇。我知道你们不会给我任何成长的机会，想要在你们的眼皮子底下积蓄力量，实在是太难了。所以我想到了逆天魔龙的禁术猎魂，它能将三魂七魄驱除体外，融入另一具躯壳，成为分身。于是我选择了南海敖月作为替身，他也是我杀的第一个龙族。三魂七魄我只给自己留了一魂一魄，让敖西成为了真正的傻子，而敖月则在南海的供养下成了万丈光芒的南海长公主。果然是精妙绝伦的算计，谁能想到敖西就是敖月，敖月就是敖西，你做戏连自己都虐，难怪能诓骗天下人。可你又怎么知道我会上钩呢？哼，一介孤女面对你们这些强大的仇敌，想要报仇，我必须精准谋算每一步，只有走在你们前面，我才有一丝复仇的可能。试想金龙血脉只剩我一人，你想破风只能从我入手，可你真身被封，实力不存其一，不能硬拼，只能智取。最好的办法不就是色诱吗？是你自己说的，以龙君的姿色，想要迷惑一个孤苦无依、饱受欺凌的傻女，实在是再容易不过的事情。好一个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！你利用自己傻子的身份周旋在我们之间，从熬夜厌恶你想要悔婚开始，是不是就是你计划的一环？我这表哥自视甚高，又怎会心甘情愿娶一个傻子？我只要多惹他几次，他就会对我厌烦，甚至让他把我关进海底暗窟，都是我一再提示他。我又怕冷又怕黑，待他把我关进海底暗窟，以为是在给我教训的时候，我其实是为了让你透过封印更好的观察我，让你思索如何取悦我，讨我欢心。你知道我是龙蛟混血，便特意弄了一具鲛人分身亲近我。莫言，其实你这副皮囊我是真的很喜欢。本君自以为掌控一切，想不到竟然被你玩弄鼓掌。敖西，真有你的！敖西，修炼剑术杀害龙族，就不怕天道降罚吗？天道若是有灵，100年前金龙被灭族的时候，就该降下雷法劈死你们。可是我等了1年又1年，我非但没等来你们的报应，还眼睁睁地看着你们西南北3海日渐兴旺。后来我明白了，求人不如求己，与其寄托希望在天道身上，还不如我自己亲手复仇。修炼剑术又如何？没有道理条条框框只能局限好人。既然好人没好报，我凭什么不能用自己的方式复仇？敖西，你的雷剑还没够，龙族飞升成圣没你想的那么简单。就算你杀死圣道，激起龙族献祭，也远远不够。我知道，七情入道嘛，喜怒哀惧爱恶欲，要以一情问道。你选的是爱，所以一再问我爱不爱你。你以为一个傻子的爱是最纯粹的，所以才放心杀妻杀子以正其道。可你忘了，世间真爱最是难求，什么狗屁情爱皆是虚妄。所以我敖西以恶入道，自我出生，我便以你们所有人的厌恶磨练气息。我是恶，
是大恶，是天道不容，又怎么样？我所杀之人皆有因果。东海敖西今日向诸位讨回100年前的血债，还请诸位洗干净脖子，等着我。宝熙，你不能杀我，我是你表哥，你的命是我母后的命换的，看在他的份上，我求你别杀我。表哥，我怎么会杀你呢？你可是姑母最后的血脉。我就知道你不会。西海龙王，你说过不杀我的。哦，骗你的。好戏，你我无冤无仇，当年屠杀金龙之事，我一无所知啊。没关系，我这龙喜欢迁怒，更何况阿离的仇我还记着。北海龙珠，南海龙珠，再加上我的东海龙珠，尚缺一颗魔龙珠。敖西，你到底有没有爱过我？爱啊，我一直骗自己爱着你，你利用我飞升，我利用你成神，很公平不是吗？今日我敖西以杀止杀，以四海正道，从今往后，我乃四海唯一的龙神。我当奉金龙一族遗命，护卫苍生，德佑万物，不负金龙先例，不负四海水族。神，情爱本是幻，一梦了无痕。妄图掌控本神，究竟谁才是傻子？